Tiens, quel est... Quel est? Tiens, c'est...各位同心，大家平安。我咧在讲台湾历史，啊，写几本啊字啦吼。啊，伫即个民政府，咱即个法理自治学院来对咧教即个台湾历史，因为咱每一段拢互篡改，甲你所知影诶无啥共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我头前有讲过台湾诶民族英雄，吼、哦。在荷兰时代，咱有计划一，啊，搁刷落去。晚清的时代，咱有朱一贵，吼、哦，这个林松文、戴调春，吼、哦，啊，这拢一段一段讲起啊。啊，即摆来讲，郑成功的部分，吼、哦，郑成功的部分头一个都爱讲，满洲人一关，满人一关啦，吼、哦。这个满洲人是什么款的人？是进入后面的民族啦。伊在1599年，吼、哦，封蒙古文啊，创作满人。稍等呢，那去封蒙古文，那不要去封汉文，谁人知道理由？我跟你讲，就是有一条万里长城。万里长城哦，是汉人阻止北方的游牧民族入侵，但是啊，隔绝的文化外销，所以蒙古人的文字是为西方求来的。啊，满洲这个满洲人呢，哦，都是仿蒙古文创作满洲文，因为伊都无法度嘛，伊无法度来个汉人这边学嘛，专学蒙古文。所以1599年，哦，你在1599年到个1644年，45年，干那45年有文字了，45年。王国不足300,000的军队入主中国，这你知讲，这汉民族是一个奴隶民族啦。啊，这奴隶民族的形成哦，几千年啊啦，哦，几千年，这咱有时间讲。啊，这个汉民族该统治268年，以这个人口来比例，满洲人。的人口跟汉人的人口的比例无到1%，无到1%的人来统治汉人268年。你看这汉民族是不是奴隶民族？去用统治个怀疑个？这咱的历史无咧跟你讲这挂，满洲人无到1%，哦，因为迄阵的时阵的人口，我有给算过。连囡仔、查某算起来600,000，满洲人啊，汉人有600,000，交税金的，无交税金的加起来有1亿，无到1%，统治汉人268年。小邓，谢谢。啊，即卖即个地图吼、哦，互咱看一下吼、哦。你爱了解当时吼、哦，即、这个中国，他都在讲长城吼、哦，长城大家嘛在运用咧。长城以北不是中国固有的领土，安对不？绝对对嘛。长城都是国界嘛，长城以北不是中国的土地，好、哦、啊。你也知影，迄个时阵吼，突厥遮尼大啦，吼、哦，这是地图，互咱看一下，搁看一下吼、哦。元朝的时阵吼，蒙古人占所有的土地拢占来，
但是台湾在外口，我注意台湾在外口，台湾无去蒙古人讲。这土番就是西藏人，吼、哦。伊温州人有一种特殊的头章啦，吼、哦，好啊，甲结成辫子，即、这个后壁个做一个辫子，所以吼、哦、以后伊个伫澳洲的人吼、哦，西方的人拢讲啊，结辫子拢是、啊、中国人，吼、哦。咱即、这个伫中国的即个国界都是长城啦。当下啊，结果呢？吴三桂首长吴三桂吼、哦，邀请万人立官。伊为什么爱邀请万人立官呢？因讲冲冠一怒为红颜呐、啊。伊个查某吼，去予李闯王吼、哦，李自成吼安尼占据吼，啊安尼，所以开放关口吼。温州兵入来，啊！温州兵入来，30万人都甲你抬甲乱七八糟，啊是安怎抬？那遐厉害！即吼、哦、早期的辫子是即款的，一撮啊。中期的时阵较大，后期的时阵只只大。啊！即汉人留即款头章，本来是留即个头章，啊！即嘛变做留即款头章，吼、哦！啊！安尼讲唔知影自觉。咱台湾去有满清统治的时候，嘛是爱留这头章。啊，到遐日本人来，要甲你加迄个辫子吼，好、哦，日本人开真侪心思啦。你要甲加起来，哦，这个头章变那会使互你加起，哦，反抗日本，哦，这就是努力做久哦，做甲足欢喜的，啊、哦，这长城。哦，这等于明代的长城是啥呢？哦，所以要大家要注意看这个。哦，伊哦，伊哪有法度当占？温州人无够人口一百姓，哪有法度当占？因两个法宝，一个就是可可啊，钱啦；一个就是让你做官啦。好、哦，阿、啊、汉人哦。在孔孟教育下升官发财 啊,、哦、啊所以哪有人升官就能发财、哦啊、跟今天是林义士同样现在给2000万我现在做个总统府的机要秘书长这样、哦啊、所以清朝的多尔衮利用降臣洪承畴定人、哦、来啊，一个读书人哦，儒生呢、啊、吼、哦，儒生是啥物？读孔孟思想的叫做儒生啦、啊。在元朝的时阵吼、哦，蒙古人把人分作十级吼、哦，一官二吏，第一是官，第二是政府的人员二吏哈、哦，啊，三四五六七八九儒。第九级的上尾算个九儒，对，就第九级的读孔子的这类的哦，九儒十戒，第十个乞家啦，啊八娼八，第八个就是说做妓女的是第八级，啊读书人哦，读孔子的是第九级，所以即摆恁听到一句话讲，即迄个臭老九。那老酒是什么老酒？就是元朝给你规定好势，你这个老酒就是这个第九级的，好、哦，所以这个读书人哦，读孔孟思想的字的人哦，有问题。好、哦，这个是洪承畴了哈，洪承畴这个背叛明朝降清了哈。哦当时1644年的时阵吼，崇祯皇帝3月19日致意在北京眉山，
家己吊刀自杀，哦，吊刀自杀。啊，伊那吊刀自杀，伊个家己的勇将哦，哦，抬死，哦，杀自己人，啊，家己的吊刀自杀，哦，这一些腿啊红的，啊，所以南明有四王成立，咪是讲你北京输去了后吼，因为明朝的首都在北京嘛，啊，北京输去了后啊。南平都有成立四个王，吼、哦，福王、唐王、鲁王、甲永历帝啦，吼、哦，永历王，啊、哦，这叫做南明四王，啊、哦，啊，这个1645年5月，哈、哦，鲁王在绍兴即建国位，哈、哦。六月闰六月，哦，由狄吉良，哦，拥立唐王继位，视为隆武帝，哦，啊，封郑芝龙平国公，哦，身兼户部、兵部、工部上三部尚书。这个狄吉良是什么出身呢？海贼出身呢？海贼出身呢？哦。伊骨那边和明朝来个运用哦，其中一边重要的就是讲，这个驱逐这个荷兰人占平湖，哦，平湖叫做平湖啦，吼、哦，平平平平的平啦，吼、哦，平湖，给驱逐掉，哦，啊，伊用的剑法，第一，伊的军舰有英国的大炮。狄吉良的军舰有英国的大炮。第二，伊也阁有迄落叫做放火船，都、就是摕钱来送，收即个所有的将士。你若坐迄落16人的安王五国的船吼，安尼几百台，一台船吼16个人，啊内底藏啥物？藏容易燃烧的。真好个，多个即个茶啦、草啦、哦、油啦。啊，挖起即荷兰的船吼，即马一边几百只拢围起，围一只荷兰船的时阵，荷兰大炮过安怎落？吼、哦，啊，即个勇士船吼，佮牵牵起去船顶，啊，船倒起，啊，一台大台船倒起，沉落去。哎、欸，荷兰人即马看到迄放迄船来吼，闪，所以。狄吉良立了大功，吼、哦，这是狄吉良，所以伊身兼户部，户部就是咱的内政部，兵部就是国防部，工部尚书，吼、哦，对，伊上大官啦，吼、哦，这来看一下吼，福王在这边，啊，舟山群岛，鲁王在这，唐王在这，唐王就是。狄吉良支持的唐王，哦、啊，贵王在家，啊，迄阵台湾叫做东都，有一个古早俗语哦，叫做“气归气气气”，东都看来去，来去阮有某，毋免长山遮艰苦，你捌听过无？好、哦，伊讲气归气气气。东都看来去，来去东都啦。即台湾迄阵叫做东都，来去温有无？迄娶无某的，拢去拢大波，哪有娶无某？但是讲娶来去温有无，唔免长山遐艰苦。即句倒是熟悉的，长山真艰苦。好、哦，即、这个是南明四王的位置图。啊，即、这个狄吉良哦，狄吉良。1644年，伫南京，福王派一个大使陈谦，哦，提一个囡仔要去封予狄吉良，叫做南安伯啦。南安是一个小地名，伫福建省内底的一个小地方，哦，叫做南安。袂输讲讲咱台北，哦，啊，你伫邦桥安尼啊，安尼意思啦，吼、哦。南安伯，但是印章误刻，刻唔对，刻做安南伯。哎、欸，安南伯，看啦哦，
中南半岛拢叫做越南啦，迄个话拢叫做安南啦吼，南安啦吼，南安小地名，安南是大格局啊，所以陈坚就讲啊，唔是因啊欠唔着，公文写唔着。哎呀，郑芝龙都欢喜一个哇！安尼哦，伊讲要去改，所以甲陈坚就建立起深厚的感情啦。好、哦，哎呀，啊，即马过来，陈坚哥有一回，从鲁王的命令来个福建，哦，啊，见到唐王的情哦，先甲即个狄吉龙哦叙旧。阿姨记得唐王龙武帝、哦、口称皇叔父，没有说陛下。一个人做到大官的时候，心中两回的，你不叫我陛下，台。你知道 这人类心理学、哦、你如果做较大的官的时候，心态会有这款变化、啊、这个变化在咱们各位面头前表演给大家看，伊无该讲陛下，引起龙武帝大怒，哦，都叫鲁王和陈谦下狱，哦，啊，专吼该抬死处死，啊，狄吉龙抢救不及，哦，气度狭小者不得领导，这就是讲。你的胸襟若无够宽的人哦，做领导者一定会失败。哦，这就是历史上教咱的代志。即嘛，伊失去狄吉龙，所以狄吉龙嘛是因为这个问题的关系，要去道歉。哦，要去道歉啦吼。啊，啊，即嘛讲狄成功，狄成功是1624年。8月27日，是喺日本九州平户，平户地多呢？日本有四个大岛嘛，吼、哦，在即个九州，吼、哦，上挖即个东海这边，吼、哦，一个渔村叫做平户，吼、哦，平户就是挖长崎啦，吼、哦，那个萨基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在咪遐出生，吼、哦，啊，因老母是日本人。田川氏，田川氏到尾手有来中国，吼、哦，有去中国，啊，中国的时阵改姓翁，翁是富翁的翁啦，吼、哦，改姓翁，吼、哦。狄成功的老爸是狄吉龙，吼、哦，这对这个海上吼、哦，这个管理真大啦，吼、哦。掌握带大权，哦，即马这个是日本的地图，给大家看一下哈，啊、哦，这福冈啦，啊，这是第几大啦？第几大哈？长崎哈，啊，这是各个放大起哈、哦，福冈在遮，福冈啊，平户在遮，啊，这是。加下东海，这就东海啊嘛，这东海之上嘛，哦。啊，狄成功，那咱们家有一个狄成功出生的一个纪念碑啦，哦，在海边啊，哦，啊，这是以前的人画狄成功的外观。伊在日本出生了七岁。等下个泉州啦，哦，啊，但是因老母袂当来，因为迄阵禁止查某人为日本出去，哦，啊，所以就干那狄成功一个人等下个中国，15岁做秀才，哦，啊，伊就普通时间都看到因老爸吼，安尼会甲一寡。一挂迄落海贼到顶哦，拢真各种军事活动哦，伊拢有看到。啊，
十八岁时阵，伊结婚，甲董夫人结婚，吼、哦。过当年生伊个长子郑经啦，吼、哦。郑经叫做，郑经啦吼。到个以后去南京上大学，太学。拢有伫看到伊吼，因为因老爸关系吼，伊讲吼，真可惜无一个查某吼，我无生一个查某来配你啦吼，所以1645年，赵赐郑成功姓朱啦，就讲你之前讲啊，我要笼络你，庶姓，你姓朱。所以郑成功叫做朱成功，也有安尼的讲法啦吼，世姓朱，吼、哦，予伊尚方宝剑，吼、哦，大家所以因为伊有世姓，所以叫做郭姓爷，郭姓家，郭姓爷，这个郭姓爷这个名词吼，在欧洲世界较流行啦吼。但是即马讲，即个郑成功出生了吼，咱即马讲郑芝龙吼，无国家民族意识啦，吼、哦，追求家己的财富啦，1646年，郑芝龙借着海贼入要来吼，需驻防，甲真重要的仙侠官吼、哦、守将西传福的部队。当中策防，伊甲温州人讲好啊，甲家己个兵调走，互利有利满洲人一个福建来福州啦，吼、哦，这是郑芝龙啦吼、哦，这仙侠官就无啦，仙侠官200个力无一守兵啊，所以清兵第8月入福建。福州就无天险可守，隆武帝奔汀州啊，然后死去。这个时阵，郑芝龙在家乡安平，也够有船，舰船500-600台。你也知安平，咱有一个安平古堡对无？迄、那个安平的名，就是郑成功的纪念。伊个祖先伊个因兜嘛是伫安平，所以个台南叫做安平。干呐，这个 New York 是英国的一个都市，叫做 York， 而且新约翰 York New York， 哦，New York 个搁较早个名叫做 New Amsterdam， 荷兰人先去占着的，即个 New York 迄个所在。就讲哇，这新阿姆斯特丹，吼、哦，这个就是这感官这个意思啦，吼、哦。完整是安怎和这郑芝龙退兵呢？吼、哦，完整的迄个贝勒，吼、哦，这个就是一个完整的官员啦，伯洛，吼、哦。伊叫这个洪承畴，这是汉奸啦，吼、哦，啊，伊。伊看到这个隆武帝吼，明隆武帝的迄个所有的兵马、钱银，拢是郑芝龙所管的。哦，伊讲，那阵啊讲，咱和这个清朝来和这郑芝龙一个官位，吼、哦，伊若挖起来福建，咱都免拍都赢。这温州人虽然都唔捌字，拄啊才捌字啊，尔啊都有人该设计啊。有这个汉人去给设计，就这样，他说贝勒是满人语，就是部长的意思，郡王的儿子一子继承外，其余都是贝勒，这是在说这个，这九寨，九寨市，这是在说福建泉州的一带的会地图啦吼，无要紧。这张图是在讲吼，
仙霞岭第一只真重要关口哦，即、這个狄吉龙撤兵，啊，啊，那要撤兵呢？伊讲我予你三省的总督，三省总督啦，三省王爵了，承诺给他三省王爵。你若退兵哦，我予你卖咱卖钱啦，我予你三省的总督，三省是多三省。福建省、广东省、广西省，啊，迄阵这三省，一个温州人拢也无拍来，啊，无拍来所在，我答应互你，啊，你嘛本行的，啊，但是，但是闽粤总督的因啊，伊讲真错，我今仔日克这个闽粤总督的因啊，来稍等。啊，这个东西来引诱狄吉龙，啊，结果狄吉龙决意向满清投降。嘿，这个人嘛真好骗的吼，所以最近这个诈骗集团哦真流行吼，就跟你讲一大官买好你的吼，啊，都该骗去啊。啊，但是狄吉龙要投降的时候哦。伊个部将、伊个兄弟、甲因囝，拢甲因老爸，拢甲狄吉龙讲卖啦，卖啦，吼！但是狄吉龙讲识时务为俊杰，你爱看到不局势，吼、哦，为俊杰啦，吼！啊，转袂去啦，吼！啊，狄前公讲，虎不可离山呐、啊，虎袂使离开山，离开山就莫不武。鱼不可离渊，离渊而则困，无复当三思而行。哦、但是老爸无要听，哦、出来拄到狄吉龙的小弟，因的小弟嘛，该讲，哦，啊，伊嘛听袂入去，伊干那要去导航完成了，吼、哦，啊，狄前公看因老爸不可理喻。哦、所以啊，好酸呐！哦，去个金门岛，哦，因为厦门、金门岛的小对面来了，哦。狄吉龙跟五百个兵啊，这五百个人哦是恶人，哎，那有遐侪恶人？迄个时阵的中国敢有恶人？我咧有，这挂恶人是虾米款的叫恶人呢？印度人嘛是黑，印度啊嘛是叫做黑人咧。印尼的人吼、哦，肉较黑嘛是黑人咧。吼、哦，所以迄款毋是汉人的迄个皮肤色的吼、哦，迄款肉较黑的吼、哦，叫做黑人兵，找五百个吼，啊，介斗阵要去福州见贝勒伯洛，啊，啊嘛要求狄仁公介斗阵行，狄仁公无该知道啦。啊，为安平到个福州的天兴府，哈、哦，罗格泉州时阵哦，泉哦，嘿，你要做官无？拄着人讲你要做官，是钱偌济来？我予你一个什么官做？哇，开始就去卖官嘞，吼、哦，这就是狄吉龙啦，吼、哦。啊，但是清朝啊，晚清嘛是处理个真好，所过。每一站哦，拢该交代个真好了吼、哦。啊，到个福州，见到贝勒爷哈、哦，伯洛两个人哦，折剑为盟。这在塞外的人哦，就抓哈，不是指天来就抓，是安尼个剑哦，压回去，哦，折剑为盟，哦，啊。狄吉龙哦，啊，心甘情愿，甲头壳个头章哦，啊，剃掉，剃前半段那个剃回根，咱都有地图的，诶，有图片在讲吼，啊，啊，但是痛饮酒三天，啉烧酒啉三缸了后，全拍甲一个，甲狄吉龙哦，全偷偷都改伊个，改伊个军队分开，甲送去北京，这一去。都失去自由啊！哦，
德国的咧学者认为，丁志良行清是晚年为了掠七鸟啊，诶，迄个圈套啊，适用于老鹰。我干那吼，那一个米拿啊，那边掠七鸟啊，安尼啊，创一支德国的啊，嗯，安尼锁啊砍掉，哎，七鸟自己来对只砍落去，砍落去，砍掉迄个七鸟啊。但是安尼去掠到老鹰啦，吼、哦。这只老鹰啊，伊讲吼，符合西方的一句谚语，伊 short sight， 伊是短视，到看不到，看袂到家己的片啦。这西方的讲法，咱拢无人在讲看到家己的片哦，哦，但西方的可能因的片较毒哦，所以拢看会到家己的片，伊短视到看袂到家己的片哦。这是讲塞外民族的生活起居的问题了哈，啊，啊，就留这个长辫子，啊，从个丁志良的立场来看，伊投枪的代志，伊本来是海贼，哦，1628年变做这个海上将军啊了哈。啊，掌控南明国家命脉，哦，啊，今仔日满清不久将一统中国，一看起来讲，无偌久了，这中国都会叫满清统一，哦，所以伊要想海贼的经验哦，入去满清的迄个旗帜下，可能由海而入，一步登天，哦，这丁志良的野心真大。由海而入，一步登天哦，想要安尼啦吼。但是丁志良哦，伊唔知万林对丁志良视为可怕的敌人哦。先用个甜言蜜语骗到手后，哦，再来个促膝。这样，你交朋友，你要交一个背叛你的国家、背叛你的民族。会了白啊，要甲伊交白交白无？无可能嘛！你看就知。啊，这个丁志良哦，想讲头壳实在是歹去。伊想讲安尼哦，我完成就对待伊好。结果呢，有一天，伊无人方利用的时阵哦，全给杀死。哦，但是。伊行清了后，伊原有的部队吼，军事力量会瓦解，各自为谋。因为伊投清了后，啊，即卖满洲军队吼要开来泉州，啊，满洲军队要开来泉州的时候，泉州的首长爱抵抗，该战，伊讲，哎，你慢慢战，恁头在阮遐咧，咱是一国的咧。啊，无钱，啊，都平安都几个呀？哦，啊，几个时阵哦，发生这样代志。迄阵，丁显公的老母来个泉州，哦，啊，人大家讲叫讲啊，泉州人来，咱走，伊讲那就走，啊，结果踮咧厝诶，泉州兵专家丁显公的老母强奸。啊，丁显公老母是日本人，全吊刀自杀。哦，啊，吊刀自杀了，丁显公哦，全甲因老爸行无同款的路，伊绝对要反清。哦，啊，丁志良也无想到了，哎，发生这款悲剧。哦，这都是哦，在安平哦，又有600台的军舰。啊，唔知啊防备啦，哦，即挂人吼、哦、无敌我意识下，无敌人甲家己有区别的迄个意识下吼、哦，不知防备也没有防备，哦，啊开门，安平的军队吼、哦，啊强奸郑成功的母亲翁氏。
皇室不甘受辱自杀。狄仁公知影这消息了后，痛不欲生，去孔庙焚儒服。伊本来是读书人，把这个读书的衫吼烧衣裳，在孔子庙烧衣裳，吼、哦、啊穿穿军装，吼、哦、啊迄个时阵伊才23岁。哦，狄仁公因老爸降清，啊因爱抗清，哦，这跟因老母诶真有关联啦。以前狄仁公吼，唔捌有军官吼，是儒生吼。但是1646年，吼，伊起兵，因小弟郑氏是吼，该出门啊，当时有18个人伫，吼，吼啊，开始筹备粮食，号召军队，吼啊，召集陈辉等等的人吼，九十外个人。迄阵无资金的时阵，啊，拄啊有两台吼，丁志良的迄落做生意的船转来，哎，甲迄两台船没收，吼、哦，啊卖啊都有钱啊，吼、哦，啊，啊，狄仁公这个时阵，伊做一个外交活动，因为伊是一半日本人，吼、哦，伊知日本的武力，伊就派人提批。去日本奇施3000，是拜托日本，你派3000名兵来甲赞助，吼、哦，啊，啊，嘛买迄个剑甲，因为日本武士的剑甲，吼、哦，较周全啦，吼、哦，清兵啦，但是哦，但是你去清兵的时候哦，这个日本兵无派兵来，吼、哦，无派兵来，啊。因为迄阵拄到长期的报告，讲满清已经攻下福州啊，哦，所以就无派兵来。哦，这日本的政甲，这保护性较大。哦，咱伫讲荷兰历史的荷兰占台湾的历史的时阵哦，有讲到这政甲的来历，用什么？用咱台湾的鹿仔皮。咱鹿仔皮外销一年15万领，吼、哦，为7万领、8万领到15万领的记录拢有。哦，荷兰时代，啊，荷兰刷时阵哦，这鹿仔大概差不多啊，拢无啊。哦，啊，这鹿仔皮上主要要滴的国家是日本，因为日本做贱价来历。啊，鹿仔肉四国拢有人要买去吃。哦，啊，这是另外一张郑成功的肖像。啊，狄仁公的爱注意，狄仁公迄个时阵哦，因阿叔啦，因阿伯啦吼，大家拢有军官伫个啦吼，啊，一人都占一位啦吼，啊，狄仁公一个阿叔郑弘达哦，占金门啦吼，啊，等等个所在吼。啊，也个有迄个时阵有收到一挂武将吼，哦，武将来。1648年，三月，狄仁公叫一挂人攻同安，当这叫做东安啦，吼、哦，哦，同安啦，吼、哦，哦，啊，攻泉州，吼、哦，啊，狄仁公攻下漳浦，吼、哦，等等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时阵吼，伊、哦。王国四代军舰入去古老高隆寺，高隆寺伫即个金门遐有一个多高隆寺吼，专去甲因的阿叔吼阿伯军队甲占的家己有啦吼，安尼，吼、哦。但是即个时阵，我插一个代志，狄仁公不得咩马口，马口就是澳门啦吼。马靠，受洗咧，伊是天主教徒，吼、哦，啊，《The Life of Koxinga》
蔡院长，比如吼，伊有写讲哦，丁志良因为厝诶产去澳门谋生，他们家受税咧，啊嘛有迄个基督教诶名叫做尼古拉斯 （Nicholas）。啊，有人讲丁志良会晓讲荷兰文，吼、哦。啊嘛叫做一观，吼、哦，一观啊，西名叫做一观，哦，西方的名吼、哦。啊，郑成功哦，伊掌握到着军权了后哦，伊治军真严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对确战者处斩，那毋敢去小台人。杀，哦，对贪渎者、贪污的嘛杀，啊，常常涉及全家，就是讲你一个人贪污，啊，个规家啊去用杀死，所以郑成功真歹，哦，咱的观念，敢若无郑成功无真歹，但是实在上真歹，哦，为1649年到个1661年，吼、哦，原家。即郑成功所抬的将吏75万75名，伊家己抬家己的人哦，75名，就是你烧钱无够用哦，无够迄个有胆量抬75名哦。即挂人就是啊，不分男女老幼，屠城的人哦，有8处，有。去一个城内底总台有8个所在，有即款的记录，哦，啊有6件台的迄个贪污的，哦，但是伊对共即个时间吼、哦，有人有讲的提升奖赏赏爵有300余元次，伊台死75人，但是有300外个人受到赏赐，哦，受升官发。升官啦吼，有一个人一个月安尼升数几若遍吼，有一个兵吼，因为建功吼，所以吼，哇，提升到都督的即个战斗位置，所以因为伊吼，遮尔安尼兵，所以伊有法度。踮咧一个小小的金门、厦门即个所在弹丸之地，有法度甲满洲人周旋数十多年啦，十多年满洲人拍袂起来。郑成功的兵啊吼，胆勇为上，数兵次之，讲你勇敢上第一啦，啊，冲锋陷阵，伊嘛家己嘛真勇敢哦，伊有7遍伫。战场上差一点向拍死，有即款的啊，所以郑家军却者不敢独退，就是讲伊惊的人哦，毋敢家己一个人退，退了几百队，勇者不敢独进，勇敢的人嘛袂使家己一个前进，胆勇成烈，所以伊是赢吼，因素是第一家，啊，满清甲第金门、厦门哦，有41遍的重要的进攻战，吼、哦，拢是郑成功指挥，有34遍胜利，7处失利，哦，41遍嘛，34赢，7遍输了，吼、哦，啊，那最近哦，赢的拢郑成功这边赢了，吼、哦。但是有14遍派兵哦，去远的所在哦，中枢哦，拢失利了吼。郑成功的部队有野战部队，有就保安部队了吼。啊，伊的装备有铠甲、盾牌。咱知影讲盾牌吼，盾牌有啥物作用哦？盾牌第一顶是用，真用吼。你刀仔该扑落去哦，无一定会破。啊，第二轻，
轻吼、哦，啊，这个陈成功吼，也阁有迄落替人部队，即吼火车吼拢做甲迄个替片落落做，啊，若去军队即种去在战场吼，人个杀落去袂死，因为他杀着铁嘛，吼、哦。啊，船只方面哦，用个福船，吼、哦，福船这条船是大船啦、啊，啊，有三层楼高啦，吼、哦，这台就是福船吼、哦。这个所在哦，这是舵，哎，这摇着啊，这安尼个啊，风该塞落去个，哦，风吹这边嘛。所以陈成功的部队哦，伊发明五梅花操法哦，在海上陆地拢适用哦。啊，伊的军伊的兵啊吼，在即个边地在船顶吼，拢腾起卡，啊跳来跳去安尼吼，哦，啊因为海花吼拢是淤泥吼、哦、啊，所以无穿免穿鞋穿。就腾下卡，一些兵啊，哦，哦，啊，伊这些战争哦，是以战养战，就是每战一边吼、哦，啊，来支持后一边的战争啊。陈成功一生中哦，无月不攻，无日不战，每一个月拢有战争，每一日拢有战啊。啊，这是介绍。其中的一个将领叫做周全兵，哦，一六五孔，哦，清军往个平南王、靖南王联合数万的来打更当广州，威胁到永历帝的根据地，啊，永历帝哦，永历皇帝哦，都下到命令叫郑成功。来甲救救援，啊！过当年陈成功三个位出兵广东勤王，这是南下勤王，所以陈成功再部队去，甲部队拢调走。好、哦，阿、啊、姨叫因阿杰从书了哈，阿杰哦，郑芝文哦，修厦门。啊！怎么你按走的时阵，完全都知影讲你走，因为厦门空虚嘛，所以哦，就派兵来偷袭。哦，中左所迄个时阵，厦门改名叫做中左所。哦，啊，在安平的郑芝宝、狄志良的小弟哦，威胁伊，伊讲你爱派船来甲帮忙。哦，啊！你若无来甲我帮忙，我都甲你，恁母啊，住喺阮遐咧，我都甲抬咧吼。哦，啊，所以这个时阵哦，无兵通守，啊守都无好，所以这个厦门失陷。哦，啊，天价哦，就是真有钱，百万的黄金哦，红抢，红烧去吼。啊，这个时阵。原本伊要甲永历帝要会师在更当，啊，即马甲行路一半，吼、哦，啊，知影讲永历帝啊失去更州，啊，厦门阁受到攻击，吼、哦，伊全兵啊乱讲，啊，转来，咱较紧转来厦门守啦吼，啊，但是陈成功袂，啊袂，但是真侪士兵拢讲爱转来，啊，别就讲好啦，啊，无转来去吼。哦啊，回去，这个时阵厦门已经失陷了，但是一声，这个伊个该抢到回来了，就对了哈。哦，啊，这马德公哦，这是一个千军的将领啊，哈，哦，伊来讲的时阵哦，甲郑弘达威胁讲哦，恁大兄在惊，恁大兄在吉良在。北京老母在安平拢我在统治下啊你要安怎、哦、所以又放了马德公、哦、啊
所以哦，陈先生对因这个阿叔哦，真气啦吼，终身终身哦，这世人无过要甲郑宏达吼见面啦吼。即便你的厦门知县阿富德做出奖惩，伊提出龙武帝所属的剑哦。对于一个阿叔郑芝丸哦，抬因阿叔哦，也无笑了吼、哦，哦，啊，甲郑芝丸的所藏的黄金哦，哦，和三军哦，啊，这个时候有一个西龙，这西龙哦，这个龙是新郎的郎哦，这个西龙就是以后要就反叛。陈先生啊，来讲台湾的西龙啦吼，所以这个陈芝龙道清造成一挂副作用，伊都无法度通想到哦，思想分歧吼、哦，啊，一个有这场战争衰运，另外一个阿叔吼，嘛走去北京，吼、哦，行清。啊，过众所周知哦，改名叫做施明州了。所以你若知影讲厦门吼、哦、有即几个名了吼、哦。啊，之前讲成立替人部队，哦，伊个部队哦，伊看到你个日本的武士的战甲吼、哦，较好，吼、哦。中国的兵吼、哦，对保护家己身体迄个较无好，啊，所以就要照日本的方式，把这个武士吼、哦，找迄个替人吼、哦，找人吼、哦，啊，给外口衫吼，要铁甲，啊，但是穿这铁衫吼、哦，差不多有三十斤，啊，你穿这三十斤重的时阵哦，你走路就无方便啊，你要安怎跟人相谈？啊，所以一个建议，就是讲吼、哦，普通时间所有的兵马吼、哦，脚腿来对吼，两只脚绑三十斤，你普通在走路都有三十斤在走，吼、哦、啊，等个行啊，一个是段时间吼、哦，吼、哦，你穿这铁衫落去吼、哦，都开哎，都是活动较自如了吼、哦，这就是铁人部队吼。哦啊！伊做替兵，吼、哦，总装备，吼、哦，啊，提一个石头有300斤重，吼、哦。那要做替人部队的人，吼、哦，伊亲自教育你，甲石头摸的，会有法度踮咧操场行三日，吼、哦。啊，就互你每人每个月三两文，吼、哦，做替人部队，吼、哦。所以伊这替人部队真用，所有。困难的战役，伊拢去拍，哦，这是荷兰人为陈先生的图啦。伊这里这图吼，这拢铁片啦，吼。啊，伊荷兰人讲，伊这铁片高度吼，长度超过膝盖，吼、哦，这对铁人部队吼，这荷兰人为吼。荷兰人看到这个铁人部队吼，十分惧怕哦。啊，铁人部队佫配啥？配迄个盾牌，吼、哦。因为要过溪的时阵吼，铁人真重嘛，身躯是成真重。啊，迄盾牌吼，盾牌做盾牌的时阵，会使吼过溪的时阵吼，会有浮力。所以就有法度利用敌人的那个浮力吼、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盾牌部队吼、哦，这是嘛是之前讲的部队了吼，盾牌吼，盾牌的剑法吼、哦、有几哪种，吼、哦，滚上敌阵专砍马脚，
对方若是买兵来的时候，砍马脚，两人三个人一组，一个夹白掩护，其他的人甲人作战，定白处的阵法，什么叫做定白处的阵法？就是定白吼，毋着大大地吼，举起头壳顶头，举起头壳下骹密人，所以两三地、十外地连起来时阵，下骹用密二三十个人，安尼前进。所以你射箭过来吼，拍枪过来吼，我都毋惊吼，即定白处的阵法。还一个叫大帽子战法，这是吼、买手吼、这个郑成功失去台湾了后吼，满清兵吼、满清人吼、专甲台湾人对待台湾人无好，吼、甲台湾兵吼掠去西伯利亚作战，甲你做炮灰嘛，吼、去遐消耗掉，互你死，等你遐死。所以雅克萨战役的时候，在黑龙江以北有一个雅克萨战役的时候，这个苏俄的军队来，坐那个，咱讲迪拜啊，伊个是木筏啦吼，因那无迪啊，木筏过来，这个叫台湾兵吼去冲，台湾兵全在跳在水里来对，吼，往过这顶白砍的头壳，吼，多。台苏联人，安尼啊，苏联讲哦，这叫大帽子战法，好、所以郑成功看到家己训练出来替人顶白部队的时候，伊讲安尼好，我都甲人战争啊。结果去吼。我去中华吼，第这个人吼七十外岁吼，这都是顶牌，一般歌戏，即嘛是去歌戏遐也够顶牌啦。但是我问讲这个你顶牌正经的顶牌敢遮大呢？伊讲这是在搬戏用的啦。那正经的时阵哦，加两倍啦。哦，顶头个下骹哦，较用保护，这个结果摕一支刀，顶牌内底结构是夹一支棍子，夹一个钉吼，缩掉，所以一手摕钉，一手摕刀，即马讲到西龙，西龙是啥人？西龙是进攻台湾，要就背叛。郑成功，西龙是算讲是武将，袂歹一个武将，但是甲有一回吼、有一回甲这个郑成功的有一个卫士吼，伊去互这个西龙抓去，郑成功个命令莫解杀，结果西龙照常解杀，所以甲郑成功无好。全给抓起来，抓起来关的时候，抓起来关，但是西龙想说，我现在去用抓起来关，他老爸，他大兄跟他三个人抓起来关，那时候监牢在哪里？监牢在船的里面，他就走，他就跟过船的人说，哦，才刚才一个人客来说，郑成功要罚他交钱啦，买那个铁架、剑架就好了。伊讲阮大兄甲阮老爸拢伫遮，我著出去。结果伊一出去，就去投枪。因老爸甲因大兄就去互郑成功杀死。所以以后西龙吼，领满清的兵就来杀郑氏王朝这边吼。即摆大概上。有即个代志啦吼，郑成功甲即个西龙吼的代志，满清兵本来是要打台湾吼，但是无，即郑成功专登要金门、厦门甲伊战，
啊，见一部久吼，互相有赢有输，有赢有输。不过，这个时阵哦，在台湾的这个荷兰人哦，开始这个，有人哦，有人来甲郑成功建议来拍台湾呐、啊。伊讲台湾沃野千里，土地肥沃，有真侪粮食。郑成功所欠的都物件都是粮食无够，伊拢占这个海岸边啊，吼、哦、啊无田，吼、哦、啊所以粮食真欠，啊所以伊即马就讲，台湾有米有粮食，全派来。啊，迄阵荷兰人占台湾的时阵哦，台湾。有偌侪荷兰兵，无超过2000名，哦，无超过2000名。啊，郑成功派偌侪人来台湾，伊派25000名诶士兵啦。啊，25000名来拍2000名，啊，2000名你要爱注意哦。台南是首都，台南的人哦，台南这个首都上加1000名。啊，村的兵啊，都爱去遐淡水，吼、哦，中华、中部，四国拢爱有荷兰兵的嘛。啊，所以伫台南村1000名，啊，25000名的兵来拍1000个荷兰兵吼，爱、哦、拍偌久？结果拍10个，这胜之不武啦。但是讲起来嘛是真好，你亚洲人头一遍打赢欧洲人的战役，都是在台湾啦。哦，啊，这个战争在台湾在打吼、哦，这荷兰人看讲，恁的人一来吼、哦，都在开始甲骨头啊咧，在种物件咧吼，吼、哦，袂输恁兜的土地咧，吼、哦。啊，这荷兰人是英国这个，因为荷兰兵吼、哦，这个过去的，因很骄傲的讲吼，阮两个荷兰兵都有法度赢50名中国兵，2:50啦，两个荷兰兵有法度赢50个中国兵啦，哦，啊，就这回多郑成功的部队吼、哦。这么用的部队去打台湾也是照这比例。啊，马首为什么会这么赢？哦，这么赢这个荷兰人，是因为摸大炮来。我头前有讲的，郑芝龙是用英国的大炮，啊，用个大炮来给弄，哦，啊，所以荷兰人讲好了，啊，不然呢？我离开这个台湾吼，啊，要离开台湾吼，要离开台湾一个冇要件，你爱船船，和我所有的兵人吼、哦、俘虏囡仔拢上船，啊，一个有船顶一个有足够的粮食，有粮食通行个印尼的巴达维亚，就是雅加达迄个所在。去到雅加达迄个所在，当时这个过程哦，这几天哦，当时船开无紧嘛吼，有通食，吼、哦。啊，我的兵马哦，要退离台湾的时候，我一个爱用一种的方法，就是讲我的兵哦爱弄个爱夹旗啊，啊，我的枪哦枪膛露出来，吼、哦。所以无肯枪支，啊安尼，规个拢得走了。所以荷兰人吼、哦，因为有这条件，甲郑成功讲这块条件，所以荷兰人走了后，留一啲台湾的荷兰人真少，吼、哦，伊大部分拢退走啊。但是荷兰人走了后，过哦两年。嘿嘿，愈想愈唔通咧，全荷兰人
过来打台湾，哦，啊，迄阵魏国人淡水迄边登陆，哦，但是局势歹，要就荷兰兵全撤走，哦，这是一个荷兰甲郑成功的关系。啊，郑成功开十个月的时间占着台湾，啊，毋对，应该真欢喜啊咧吼。这个时阵哦，有一个喜事传来啊，因为来台湾已经一年外哦，讲这个郑成功哦，做阿公啊，哦，三十九岁就做阿公。我讲因囝哦，郑经哦，是一个大伯囡啊，真欢喜来报。啊，这个报了，伊就相思哦，相思这个因囝，因囝媳妇哦，阿囡啊，阿个这个郑经的老母哦，相思四个人，305人。但是郑经的大伯。诶，阿公写一张批来，甲郑成功讲：“啊，你到底是做阿公啊，做老爸？”诶，这句话真奇怪咧，做阿公就做阿公，奈做老爸？吼、哦，原因是安怎呢？郑成功拢总娶十几个某啦，吼、哦，有生的才有算啦，无生的无算。吼、哦，啊，这个其中生老四的吼、哦，第四个囝的吼。这个查某甲郑经通奸，啊生一个囡仔，啊都郑成功一年我无得厦门咧，啊就抱一个囡仔出来，吼、哦，啊所以郑成功啊足气的，下面呢，甲他拄啊想的吼，想305人的吼，总台，伊四个人总台，郑经的老母，郑经的。生囡仔无，啊，个囡仔拢状态，啊，这命令落去，啊，去到厦门哦，哦，厦门的这个郑成功部队，大家皮皮抓，要安怎？哇，啊无，太一个杜小，哦，太一个就是太迄个查某，甲查某太，啊，查某头甲送咧，啊，郑成功看到讲，啊，咱来一个，干那一个，我阁要太死的那。来一个人头来呀，个调兵，哦，郑成功调兵，调一个将官，你甲执行这个命令。但是伫厦门的迄个军队哦，会知影咧，咱即摆该骗咧，骗一个人来呀，啊要安怎转哦，刷落伊一定会调这个将军，转甲这将军该软禁起来，可以接袂到外口的消息。啊，过这个时阵，有人讲郑成功破病啊，破病，结果郑成功哦是得着马拉利亚这类的病啦吼、哦。啊，伊要死的迄天，早起还阁爬起来看海边海上看啊，有泉州来的船无？吼、哦，在等呢，等一挂消息啊，结果迄日。转世去、哦，所以郑成功活39岁在台湾，啊，郑成功死了后，伊敢要甲王维、杨虎、因囝郑经，无可能啦，伊留予因囝，予伊的小弟吼郑士琦，啊，郑士琦吼突然之间吼、哦、变做继承人吼、哦。一个保障，一个无福气的情形下哦，在厦门的迄个郑经哦，人服郑经的领导，全郑经带部队来台湾，哦，啊，正式时阵啊，好啦，无要甲你争啦，哦，所以这个王朝哦，就叫做为郑成功。死了后变做因囝郑经，啊，其实中间有这个曲折的变化，哦，这个曲折的变化就是讲，因要传的囝吼，
无传互伊正牌的啦，吼、哦，伊要去分小弟嘛，啊，结果因这田经，啊，田经做王了哦，来台湾，啊，台湾因为牛市充足，吼、哦，啊，过一段时间就反攻大陆，哦，反攻大陆相当成功哦，哦，反攻大陆，啊，这反攻大陆，但是结果也是失败回来。啊，回来台湾了后，田径的王威，田径这个王威吼、哦，伊就感觉讲真艰苦，非大汉囝。啊，这个大汉囝吼，我真怀疑，就是迄、那个甲第四个田成功第四个某的生的迄个囡仔啦吼。这历史上中国的历史看拢袂清楚，哦，叫做郑克璋，哦，长啦吼。哦西藏的藏哦，无草字头啦吼，啊无西藏的藏哦，无草字头，郑克璋，传予郑克璋，啊郑克璋吼、哦，伊的小弟叫郑克爽，哦，结果台湾的局势产生内部斗争，哦内部斗争就是郑克爽的。郑克爽迄阵才十三岁都已经结婚啦，哦，啊，伊个丈人哦，设计，甲这个郑克璋抬死，啊，来对乱啦，哦，为什么？田成功来台湾隆重，这个电视王朝隆重23年啦，哦，都灭亡，这真重要的因素就是来对内政。内政啊，内政，即、这个内政的时阵，苏维就是到尾就着满清就派西戎派出军队来嘛。啊，西戎踮咧平湖有一战赢，啊，刷落台湾这边拢输，台湾这边拢投降啦。啊，投降了后，即个。电视王朝的军队、人民，吼、哦，要安怎处理？迄个时阵哦，康熙皇帝吼、哦，讲安尼好啦，即占着台湾哦，台湾外地啊，拢甲有20万人吼、哦，拢甲刷刷去中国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西戎哦坏啦，因为西戎来占台湾的时阵哦。台湾的蚕哦，伊已经开发的，已经开发蚕哦，有18000家，啊，伊甲7500家，第一家己会落地下落去，贪污啦，哦，7500家，啊，一寡种呢，不得只能分1000家，啊，就台湾的蚕都分完啦哩吼，哎呀，即摆无当抽这个迄个蚕蛇要安怎？所以就甲满清建议，吼、哦，甲康熙皇帝建议什么？建议讲吼、哦，这个台湾吼、哦，乃沿海四省的屏障。这个、皇帝听了这些老生常谈嘛，伊讲吼，咱即马派的兵马去个台湾哦，3年1任，十之五九任。3年1任，3年9任都给调到回来。诶，皇帝听了好，真来这好在倒位，因为你爱知满洲人无够人口，无够1%，无够1%的人口，啊，你占着台湾，啊，要安怎来经营台湾？吼、哦，所以无够1%的人吼、哦，伊绝对无满洲兵来，吼、哦，啊，一个嘛派满洲兵来的时候嘛真麻烦。因为乘北风而来，乘南风而返。因为吹北风的时候，船到我都来；啊，吹南风的时候，船到上等。嘿，啊，一年才一个来回，这歹，这歪地啦吼。啊，但是即马讲来台湾的人哦，3年1任哦，3年哦，啊，都爱个铁都等于。第二三个条件就讲，袂使带某仔囝来。哦，第四，
就是台湾不组成，台湾哦无去城啦，哦，啊，咱一条一条讲。三年官，咱台湾有一句古早话讲：三年官，两年满。哦，来台湾做三年的官，两年落地下就得个满满满。哦，就三年官，两年满。哦，啊，无带无囝来是啥物理由？就是讲，你若踮台湾咧甲做犯哦，我就甲恁某、甲恁囝来抬做人质。哦，康熙皇帝知影讲这个代志。所以你没带查某来，所以台湾欠查某，所以引起台湾人吼、甲平埔族、汉人甲平埔族大量的通婚。吼、迄阵有就一句话讲哦，娶一个某，看赢三仙天公作。吼、迄查某真有价值啦吼。啊，我有听人讲，迄阵有招书。招数查某来台湾，哦，因为阮是官员的贪污嘛，吼、哦，而且都税红包都代志都解决了，查某招来上来台湾，啊，这查某吼，你若看面，你就知影讲要出偌济钱，愈少年愈价值嘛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因迄阵的卖法卖查某的方法是，该囥在布袋内底。哦、啊准你会使撑一支手落去望，吼、哦，望这个查某，啊，请问你要望倒位？啊，你要出钱买咧，要欠查某咧，有人有答案无？我讲标准答案是望喙齿，因为。二十岁以前哦，一个后生也未起，也未发。啊，你若望出去的哦，啊，也未发的，即幼气的。哦，即槟榔西施那叫做幼气的，就是后生也未发的，都叫做幼气的。哦，那就是为不清朝迄个时阵都留来即句话留到即阵了。啊，啊，即查某介绍，所以娶一个某看下三千里工作，啊，一个来。就是到个最近哦，迄个林玛丽讲，咱台湾人的血统有85%是平埔族，吼、哦，啊，同有影，哦，这是伊用个 DNA 去查起来的迄个数字是85%，哦，是平埔族，啊、哦，所以咱大量通婚，啊，若搁演变落去，就是讲。台湾人吼、哦，世界上巧，因为咱大量的迄落混血，平埔族毋是汉族，啊，平埔族佫分到几啊种类，吼、哦，啊，三原住民同胞嘛是几啊类，吼、哦，哎、因无一定共款，生活习俗啊拢无共款，啊，安尼混血的时阵会较巧，所以我根据2005年。美国的迄、那个发明吼、哦，发明迄个专利公司、专利局吼、哦，所发表的数据吼，都讲全世界在2004年摕到美国的迄个发明证书的吼、哦，美国人第一名80000件，第二名日本人16000件，第三名德国人9000件。第四名台湾人6000件，安尼咱台湾就排第四啊。但是我的算法就无同款，我的算法讲，甲人口数吼落去除一下，美国是300个人，吼、哦、有一件第一名，啊台湾是270几个人第二名，啊日本人伫咱的后边260多个，啊德国踮咧咱的后边真远。啊、所以吼、哦，那虽然讲台湾人是用英语的时阵吼、哦，早这10%的区别都该超过的。所以我讲吼、哦，咱台湾人世界上巧哦，这是因为这个晚清甲电视王朝来台湾哦，的一个过程哦。啊，我话时间差不多啊吼、哦，
讲到这，有什么问题无？好，无咱就下课。加起来，加嘞，加这。后几节课哦。